您再了解一下赫斯林家啊，你如果说就是没有在网上买过，你不知道该在哪家选，你了解一下赫斯林家。我原来买过，好吃啊，没货了，快姐姐，快没货了啊，快卖完了，6斤3两来，快卖完了哈。如果说你需要，或者说您年龄大了，想吃点这个山药，想对身体有很多的好处，想养生，对，想有一个好的身体，健康的身体，你经常去吃这个山药，经常去吃，不能说我吃一顿，我10天半个月吃一顿，那你把它当菜吃了啊。这个山药是时补时养的。英杰主播拍了，拍的是什么规格？英杰拍的是什么规格的啊？哟，这山西西安的这个啊，陕西西安的啊，买了2单是吧？这一单是送人的是吧，姐？这一单应该是送人的，我看地址不一样。陕西西安的这个朋友啊，这一单应该是送人的。直播间是买大股哈，直播间给大家发6斤啊，在直播间装。买其他的规格的话，都是阿姨们在后边装，56块9的是吧？行，看到你的单了哈，等会儿给你装哈。前面还有几个单子啊，你等一会儿啊。没有直的姐啊，我们家这个像没有直的，都是有点弯啊，都是有点弯，都是有点弯啊，没有太直的啊，太直的那就不是这个品种哈，都会有点弯啊，都会是有点弯的。5斤9两多，稍等啊，5斤9两多，调个秤吧。6斤1两8，来6斤1两8这一单。收到以后呢，一定要记住亮出来哈，别捂箱子里边，不要捂箱子里边。来这一单我看一看谁的，傻小鸭在不在直播间？傻小鸭，傻小鸭在不在直播间？这一单是你的哈，傻小鸭。真正的好山药，真正的铁棍山药，姐姐们。你回家一吃就能吃出来的啊！你炖汤、蒸着吃、煮着吃、熬粥，做熟以后的口感呢是又糯又粉又面又香，对，非常非常的香。这个山药做熟很香的。你在市场上买的那种山药，做熟之后是没有什么味道的，没有啥味儿的啊，吃起来也不好吃。这个山药的话，你可以试试。还有一点哈，这是别的山药模仿不了的，给大家说一下啊。回家之后呢，炖鸡汤、炖排骨，炖2小时、炖3小时，不会煮散，还能挑吧？啊，行，不会煮散，不会煮烂啊。6斤3两4，6斤3两4这一单啊，多少钱斤呢？56块9 5斤啊，不到10块钱斤，给大家装6斤这个啊，大锅还是特大锅？我给大家这样说，如果说你们纠结啊，我给你们讲一讲啊。如果说你们比较纠结，不知道怎么选的话，我给你们讲一讲啊。这个山药呢，姐姐们，咱们吃的是它的根儿。它越长，它往地下扎的越深，在这儿啊，它往地下扎的越深，啊，它越长，它的根儿往地下扎的越深，它的营养价值越高。对，如果说呢，您追求营养价值，那特大果是不二之选啊。如果说呢，你想这个能接受营养价值稍微比特大果低一点的啊，你就买大果。大果的话，咱们是拍5斤，给大家多装1斤，今天搞活动，好吧？它就这个区别哈。对，您看您自己需要哪个你就买哪个啊。来这一单的话是安徽合肥的3890的啊，3890的这一单，我站起来给大家挑吧。3890的这一单啊，大果5斤给大家发6斤，大果5斤给大家发6斤，正宗的河南焦作的铁棍山药、淮山药。回家以后呢，姐姐们。给它晾出来啊，不吃不要洗它，1个月之内给它吃完，1个月之内给它吃完。6斤1两4这一单啊，6斤1两4。细面条估计不做了，姐，细面条不好卖啊。细面条只有很多的宝妈、个别的朋友去买，现在只有一个宽面条。现在装的是大果哈，肉，大果的话是57公分左右的一个尺寸。帮我提裤子吧，裤子快掉了。我手上有泥，往上稍微提个这么多就行，别提太啊。好 ，OK， 拽一下衣服，拽一下。手上泥多，好 OK。来吧，咱接着给大家装。哎呦，这是特大果，特大果不装，特大果不在直播间装。来，英杰的我给你装哈，给你装英杰的哈，来。英杰在不在直播间？英杰头一回买咱家的是吧？
啊，行，现在给你装哈，现在给你装啊，我给你挑。回家之后呢，咱们尝一尝，一吃就知道了，超级好吃，超级好吃啊，超级好吃。正宗的河南焦作温县的铁棍山药、淮山药，《本草纲目》里边的淮人参、淮山药，姐姐们啊，长得不好看啊，长得不漂亮，但是你回家尝一尝口感，是非常好吃的，是非常非常好吃的啊。这个是因为什么呢，姐姐们？这个是因为上面有土啊，土干了啊，然后呢，这都是鲜的，看见了吗？你回家一洗的话都是这样的，都是鲜的啊，都是鲜的啊。